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看了36岁陈晓和36岁赵丽颖的状态，我发现内娱意难平不是白叫的。10几年前，一部《陆贞传奇》将赵丽颖与陈晓的事业推至顶峰。那几年里，二人一同上综艺节目，一同出席各种活动访问，举手投足间都充满了甜蜜的气息。二人不仅在剧中经常饰演情侣，就连记者访问“你们真的在一起了吗？”赵丽颖也是一脸娇羞地躲在陈晓身后，“你说话呀。”二人不论在戏里还是戏外，似乎真的成为了一对令人艳羡的恋人。然而他们的甜蜜 CP 最终还是拆了伙。他是娶了小龙女陈妍希为妻，而她也嫁给了演员冯绍峰。如今二人都已过了而立之年，再看他们的状态，众人才发现他们被称为内娱意难平，真不是白叫的。2022年，在电视创新影响力主演的单元剧名单上，同时出现了赵丽颖和陈晓的名字。时隔10年，二人终于再次同框。随后的一张海报更是点燃了众多粉丝的心。虽然他们只是以一张海报的形式相见，并且二人并没有挨在一起，但这也足以令粉丝们兴奋了。赵丽颖的成功源于10几年如一日的努力，从《陆贞传奇》开始，她稳坐一线顶流明星的地位，以圈内劳模闻名，几乎每年有超过300天都在剧组中，不辞劳苦地为观众带来优秀作品。比起那些只会瞪眼或沉迷整容的女星，她可谓是85花中的佼佼者，不论演技还是口碑都堪称一流。曾经的她是典型的甜美可爱，圆圆的脸，大大的眼睛。那时的她显露出些许青涩、胆怯和害羞，眼神中透露着喜悦和天真。然而如今再次看她，不仅颜值依旧在线，美得让人难以移开视线，眼神中更是流露出历经风雨后的坚定和自信，还带着一些成熟女性特有的韵味。再看陈晓，最近他主演的新剧再次引起了广泛的热议。剧中的他再次展现了那张俊俏的脸庞，充满了迷人的魅力，无论是面对困境时的灰头土脸，还是风中凌乱的形象，都散发出令人心动的可爱和迷人魅力，令人不禁为之倾倒。再加上他褪去了青涩，更多了成熟的魅力，更是不愧于古装第一美男的称号。就算与神仙姐姐刘亦菲同框，他也丝毫不落下风。凭借《陆贞传奇》大火的二人再次相见，已过10年，他们的气质和风格却即在这10年间不知不觉间趋向一致，都是同样的沉着坚毅，眼神中透露强大而内敛的星光，令人不得不为二人当年的关系感到意难平。赵丽颖1987年出生于河北的一个农村，她从小就怀揣着成为演员的梦想，然而因为家境贫困，她只能暂时放下了内心的火焰，踏上外出打工的道路。2006年，年仅19岁的她偶然参加了一个比赛，从而获得了冯小刚的青睐，并在冯导的电影《贵族篇》中扮演了女主角。然而顶着冯女郎的称号，可她却并未因此走红，仍然无法摆脱丫鬟角色的命运。眼看着一片光明的她，却再度走向了黑暗的深渊，但她并未被击倒。内心受伤的她决心修复伤痛，找回对演艺的热爱，这也成为了她重新崛起的动力。尽管没有任何演艺经验，她毫不犹豫地从跑龙套开始，无论是扮演小角色还是大角色，她都勇敢地接受挑战。当时她的想法非常朴素而明确，她渴望通过提高自己的知名度，让更多的人有机会认识她的才华与魅力。她希望通过自己的努力和演技，赢得更广泛的认可与赞赏。没人你这样的长相，你就只能演个丫鬟。就这样，
她一直出演在丫鬟的角色中，苦苦支撑，一撑就是许多年。她第一次被大众记住的角色是在2011年新版《还珠》中饰演的晴儿。2012年，她接到了宫锁珠帘的剧本，在这里，她遇到了陈晓。1987年出生的她，与赵丽颖是同样的年纪，因为是破晓时分出生，所以父母便给她取名为晓。她出生在教育世家，父母都是公务员。10岁那年，她就出演了自己的第一部电视剧《我们班的歌》。高中时期，她报考了中戏学习表演。尽管周围充斥着各式各样的俊男美女，但她依旧犹如一颗闪耀的明星般脱颖而出。她非常的有才华，篮球、绘画、跳高、舞蹈无一不精，成为备受瞩目的校草。2010年，她出演了《通天帝国》，随后又接连出演了几个配角。2012年，她出演了《19阿哥允喜》，而与她搭戏的便是出演百合的赵丽颖。一个是率直纯情的王爷，一个是背负仇恨的歌姬，这也是二人的荧屏初恋。自此之后，二人的生命出现了交集。原本互不相识的两个人，也因此成为了关系密切的朋友。在他生日的时候，他为他送上祝福，生日快乐，继续美丽。随着一部《陆贞传奇》在剧中搭档出演男女主角的二人顿时爆红，这部剧也被视为了两人的定情之作。随着剧集的热播，二人不仅成为了当年最受欢迎的荧幕情侣，更有细心的网友发现，二人在现实生活中也是互动频频。首先是狗子偶然地拍到了他们约会的照片，这顿时引起了广泛的关注和猜测。随后，二人开始频繁在社交媒体上秀出了亲密的互动，一系列甜蜜的对话和互动引发了粉丝们的疯狂讨论。今天打算送你19朵百合，你悄悄收下，不要告诉别人。后来他还给他画了一张肖像画，虽然名义上是在为节目造势，但谁都能品出其中的不寻常。后来他在朋友圈中发了一双穿着黑白波点鞋的脚的照片，并附上5201314。很快就有网友发现，那段时间他就曾穿过一双黑豹波点的鞋，而与他有合作的男星还曾送了他一件情侣衫，并说希望你和某同学喜欢。正巧那件情侣衫他也穿过。随后二人有一同出演了多部影视剧，从宫锁沉香到云中歌，再到最后的神雕侠侣，二人配合默契，更是成了观众最受喜爱的 CP。 尤其是二人一同上了综艺节目，节目中的他亲手为他剥虾壳，并喂到他的口中，他一脸娇羞地吃了下去，更是被粉丝直呼甜出了屏幕。那时的他们，任谁看了都会认为是一对非常甜蜜登对的恋人。然而就在众人等待二人何时迎来好消息时，却传来了他结婚的消息。2015年8月27日，他公布了与演员陈妍希的恋情，并在网上发文：总有一天你会跟我姓。2016年，在他生日那天，二人登记结婚，年底二人迎来了一个儿子，并取名为星星。这一连串突如其来的消息，瞬间将期待他和赵丽颖结婚的粉丝打得措手不及。更有激动的粉丝将陈妍希视为了小三，指责她破坏了二人的关系。曾经有记者问二人是否是情侣，但他却回答先保密。可他却异常高调地宣布了自己与陈妍希的关系。然而面对外界的揣测和流言，他出面回应：我和赵丽颖并没有谈过恋爱，我爱的只有陈妍希。更有粉丝称，从前的他眼中都是星星，现在星星没有了，星星被生出来了。他说，其实我和赵丽颖只是炒作而已。虽然他声称自己并没有与她在一起过，自己现在过得很幸福，可二人的曾经还是成了众人心中的意难平。2018年，
她突然公布了自己的婚讯，她嫁给了演员冯绍峰。次年，她生下了一个儿子，但她的这段婚姻一直不被粉丝所看好。大家都觉得冯绍峰是有名的花花公子，都认为他不能给她幸福。然而，这段婚姻并没有保持太久。2021年，二人宣布了离婚的消息。后来，知名编剧于正曾在网上发布过这样一段文字，这是一个真实的故事。男孩和女孩因戏结识，从而产生了感情。女孩很爱男孩，随着他越来越红，男孩却无法跟上他的脚步，始终停留在原地。随后二人分了手。多年过去了，男孩成了家，女孩也成了家。某一天，男孩喝醉了，他说其实自己一直爱着那个女孩，只是那个时候年纪太小，太任性。有网友将这段故事认为是取自于他们二人，这也更加加重了众人心中的意难平。2023年，二人被传出又可能会再度合作古装剧《大唐赋》，这一消息顿时在圈内掀起了一股巨大的浪潮，更是令无数粉丝的心再次悸动。然而这也只是传闻，不过即便二人真的再度合作，但物已是人已非，阔别10年，他们再也不是当初的他们。正如他所出演的影视剧《知否》中曾出现过的一句台词：你已娶，我已嫁，一辈子都不能回头了，凡事朝前看。祝他们各自安好，各自生欢。